今天10月30号了，这个车从8月21号提车到今天是2个月，就2个月吧，因为我11有10天没骑啊。我从9月28号我就回老家了，然后一直待到7号，10天没有骑，其实就是整2个月60天。这个里程啊，我看能看到吗？正好5000了啊，4997啊，我就说5000了，正好5000公里。其实我是11以后比较忙了，本身因为我在9月28号就已经骑到4100公里，11以后这么20多天就骑了900公里，没怎么骑，你就纯上下班代步，然后带着小孩去瞎转一转，买菜什么的，没有怎么去旅行过，去玩过，就正常通勤的这么一个使用工况。最近这么20天。说几个问题吧。第一个问题是这个油箱盖，我有一次洗完车以后啊，这个油箱的这叫油箱下面这个饰板吧，一个装饰板，它下面是油箱嘛，是吧？就这么一个 H 型的这么一个东西，它有油漆开裂。这个什么原因我也不清楚，不知道是我个人造成的，还是说这个油漆本身的问题导致开裂，还是说是有石子砸到，或者是吧，或者是其他原因有人破坏或者怎么样啊？反正是反馈到生仕 APP 啊，直接厂家也发了一个新的，但是它就是装着费劲一点嘛，是吧？去的这个旗舰店那边装，它要把这个坐垫包括两边的这个板子都要拆掉，然后换上去的啊，当然也是免费的。其他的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这边这个前减震啊，我不知道别人会不会有啊，就是前减震我在急刹的时候，非常猛烈的刹停的时候，因为它前减震压缩，它有时候会压缩下去，它不会往上回弹，就是这个减震压到这里了，车停住了，这减震回不去了啊，我得手去拉一把，这个反正是前减震会有，偶尔会有这种现象，也不是说每次都会出现。后减震我也就不提了，后减震我现在预载说真的已经调的比较高了，我也懒得再往上调高多少，也留着3丝。回弹它就是下面这个回弹这个档，我也是原厂应该是7个档位吧，我现在是在第2档，没有什么阻尼啊，这个减震，反正怎么说呢，就是你在这种日常的平路上代步也够用，但是你要过一些坑洼，1-2个坑洼还好，连续的坑洼这个后减震处理不过来，但是前减震就比它要优秀很多了。然后还有就是11以后啊，我这个车有一次，所以停在路边啊，我是没有上大撑，只是侧撑这样的，和电动车停在一起了，然后就不知道被谁给弄倒了，也没有监控。车子是往右倒的，应该是有人挪车或怎么样，把车子往右挤了一下，或者给弄倒了。弄倒了以后，他也没扶，是吧？人也找不到。我不知道倒了多久，因为我那次车停在路边，大概停了1个小时吧。等我回来的时候，发现车就是往右躺在地上。我不知道他是不想扶还是怎么样啊，也有可能他扶不起来啊，因为这车好歹也400斤了，将近是吧？反正是没有扶，就是整个这个牛角啊，现在我牛角其实还没换啊，牛角就是相当于倒下去弯了，就包括这个堵头带的这个护手这边这个杠也往里弯了，其实护手断了，当时后视镜也断了。哎呀，这儿我就要吐槽一下老陶了，我是10月12号当时出的这个事儿，然后我就去找旗舰店。因为我朋友给我说呀，说如果我自己在生仕商城去买这个零配件的话，发货很慢，说意思是让我去旗舰店去买这个零配件。然后我就在旗舰店订了一个后视镜，一个牛角，然后这个护手是在淘宝那个叫什么小马机车小马，他那个店里有现成的护手啊，直接买了一个护手。一说这儿就是到旗舰店订了这个牛角和后视镜以后，我想着啊，我说你发货再慢，你好歹10天应该能给我到了吧？结果从10月12号，今天是10月30号了，
都已经快20天了啊，现在还没发货呢。我他妈不知道这个老陶天天是忙着在和春风那边去干仗，哎，不是春风就和沙夏是吧？天天在微博发小作文，妈一天一更。但你有这时间在这吹牛逼，我都不知道为什么这配件就发不出来啊。就包括我其实装也就。我改了什么啊？一个这手机支架我也不叫改装了嘛，是吧？就是主要就是车机嘛。这车机也是以前佛沙上面的，佛沙上面的车机。因为佛沙那车子不是卖了以后，这玩意儿也卖不了个几百块钱，对不对？我说算了，留着吧，留着以后，这横杆也不是我买的啊，是我朋友啊，我朋友也是368G，啊，他用过的不用了，嫌这个就是生锈啊、掉漆啊，反正看着这个外观是不太好看。但是我无所谓啊，反正给我用我就装上了。因为它原厂本身啊就是有了一个前后的摄像头，所以说车机装了以后，它原本的摄像头前面有了，我就让它的前摄像头朝后了，然后后摄像头还是装在这个牌照上面，主要是当一个那个后视镜啊，中间的后视镜用，看一下效果。哦，还说呢啊，声势这个每次这个泵啊，这个运的时间很长啊，要摁了以后要好久，感觉那个泵才工作完，等好久，每次都。然后声势的 ACC 啊，就是包括它的雾灯啊。还有车机的 ACC 都是用的点火那边，点火才有电的那根线，它和车机这边用的还不是一个。因为声势本身自己的头屏不太好用啊，所以说基本上这个车机也就是，我是这个叫什么 vivo X90嘛，是吧？就自己的一个 CarLife 上的一个叫 vivo 自己的一个头屏的东西啊，也感觉那个 UI 啊，它比较像 CarPlay 那种啊，反正还行用着。就是行车记录仪啊，行车记录仪，这个前面呢就是我就是录自己的这个就是这叫什么视角啊？反正就是录自己的一个骑行视角是吧？后面就是当一个后视镜在用了。因为我是开车的时候，我就比较习惯看中间的后视镜啊，我习惯直接看我正后方有没有车，因为左右后视镜我要看正后方的话。我还是多少要歪着点头，我有点不习惯，所以说中间啊这个后视镜，因为它这个后视镜其实你后续连了车机的话，它可以通过这个叫什么按键开关这玩意儿啊，可以操作，可以来回切的。啊，现在就是说这个车机的摄像头的作用就是一个后视镜的作用加一个，是吧？给我自己录的这么一个作用啊，就没有其他的作用了。然后它原厂也是带这个行车记录仪，你也可以实时的看，就是当前你车后方的录像，但是它没有突破者用的这么方便，就可以通过一个把手特别快的这样切换。原厂你那样切到以后，那你屏幕上你就码表什么都看不到了，不方便还是。其他的加装就没有了，是吧？其他的就是把这个雾灯，把雾灯改了一下，然后在这个海鲜上面搞了一个支架，这样看着还是比较原装味一点，是吧？然后原厂的这个雾灯我就给拆下来了。然后再说一下这车油耗吧，这5000公里这油耗，是这样的，它如果是纯去玩的话，如果纯去玩跑国道，比如说一天跑个几百公里这种国道，大概你可能平均下来的速度就60，这个油耗实测3.3左右。如果是纯高速的啊，高速120巡航。高速120巡航的话，实测的油耗大概是3.7到3.8。如果是综合
就是玩，然后你平时也上班，就是周末就去玩，或者晚上你就骑着车出去乱逛，这个实测出来的油耗是4.0。因为我11以后比较忙了，我没有时间去玩去干嘛，我就纯上下班代步。别的时候很少骑它。那这个纯上下班代步的，就是说在江宁啊，就像这种路况，路也相对来说比较宽，但是红绿灯会多一点，一个红绿灯就等个40-50秒。你不闯红灯的前提下啊，我说不闯红灯，你见了红灯就停，然后绿灯了就走。实测油耗就4.5、4.6啊，4.5到4.6。对我来说，我觉得还可以接受吧，因为我骑我佛沙350那会儿，纯通勤的那个车骑了9000多公里啊，不是发动机一直漏油嘛，就卖了嘛。那个纯通勤的油耗，我骑佛沙啊也能到4.1、4.2。因为我不知道为什么我骑的油耗这么高啊，因为我朋友的佛沙，他们都是3.4啊、3.5啊，很少有到3.8、3.9的。我骑佛沙纯通勤的都4.1、4.2。然后就是玩乐加通勤就是3.8，纯那种国道的这种就是大概3.0。如果佛沙那会儿我纯高速当时我测了200公里，那200公里是3.5到3.6的油耗。可能是我骑的拧的油门，就我起步可能拧的油门比较深一点啊，反正是这个油耗。毕竟排量嘛，比佛沙350实际是330cc 嘛，是吧？它368cc 多了将近40cc。所以考虑这个排量差距的话，你4.2还和我现在4.5、4.6的油耗差0.4，到也能接受吧。只不过就是这车比较挑啊，要加95是吧？你佛沙人家是可以加92的。这个价格上面，平均到每公里的话，这个车现在，因为我是在这个开日克江宁开日克加油，开日克这边它的油其实相对来说还便宜一点。平摊下来的话，这个车1公里3毛钱，佛沙大概就是2毛6、2毛7、2毛6、2毛7、2毛8，就这样。其实骑100公里，骑他妈1000公里也就差多少钱？骑1000公里3毛300，差一盒烟的钱嘛，是吧？20块钱。但是续航来说，它比佛沙可多了，是吧？因为这个车油箱有17升，17.5升还是17升？佛沙是11.8吧。我大概佛沙每次我都是骑260、7，我就有点焦虑了，我就要去加油了。这个车至少现在看，现在它这个表显，他妈这个对，还说呢，这个表显贼不准啊。我之前也是骑上一箱油也是骑啊，显示这个平均油耗4.1，但他妈实测出来用小熊油耗实测出来4.55啊！我不认为我测小熊油耗有什么误差啊，因为我的小熊油耗，我从 PC 叉到佛沙350到这个声势368啊，一直在用，这都2年多3年了，一直在用同样一种方法在测。反正现在是这一箱油加满跑了260公里，还剩3格，老陶这边显示续航多少啊？显示还剩139，但我觉得不准。我觉得这一箱油，你260加139，400，我觉得跑不了400公里啊。大概这箱油跑到350啊，它还是得益于油箱大嘛。所以说你在这种4.5、4.6个油耗的话，你还能跑到350公里的续航。其实你要出去玩乐，这种国道大概就3点多个油耗，其实跑个450肯定没问题，是吧？如果你看有的人再骑的温柔点，能骑到，我不知道能不能骑到3.0这油耗，那就500多公里了。要保养的话，我这个车子已经保了2次了，我就按说明书来啊，1000公里保养了1次。说明书第2次保养是4000，后续是4000公里保养1次啊。但是因为我现在用的不是原厂机油，我第2次保养用的是那个高德润达的 0W40 啊 S1 劲擎 S1 那个机油。那个机油4升的话，我之前买在京东上175一瓶4升，相当于4升的话，你加一次，因为这个车换机率的话是1.75升嘛，是吧？不换机率1.55升。你就算换机率1.75升机油加这个齿轮油是200毫升，那就是2升也够了。所以说4升机油够2次基础保养，就是换机油。而且我4000公里这个机滤没有换，因为我现在这个机滤还是1000公里换的。因为妈的，声势的机滤我觉得太贵了，它在网上
卖50多块钱一个机滤啊，我觉得这个价格有点高。所以说第2次保养我没舍得换，而且它说明书也写了，老陶说明书写了，就是说首保之后第2次换机滤，第2次保养4000，第3次8000啊，它是建议你8000公里的时候再换机滤，所以说按说明书来也问题不大。高德润达040啊，这也是我朋友给我推荐的这个机油，因为它原厂的机油在100度时候的运动粘度啊，它是15点多吧，还是比较高的。一般的40机油可能就12、13、14是吧？很少有到15点多的。高德润达这个大概是15点多还是14.9左右啊，我想不起来了。就原厂机油是一瓶就78还是79，那2瓶160了，那我这175，他妈的4升顶原厂4瓶，原厂4瓶这不得是吧？能便宜100多块钱呢。所以说这个车最后综合使用下来的成本啊，就油耗的话1公里3毛钱，保养大概一次。如果按换机滤算的话，机滤我现在还没找到合适的机滤啊，我还是想着尽量用原厂的机滤啊。它这边机油大概一次保养，机油上面消耗我大概是80、90块钱是吧？一个机滤50多，那就140。然后他每次要求老陶这边要求换这个传动前面这边这个。就前组那个风叶盘外面有一个海绵啊，它叫什么进气口什么海绵，那个东西一个20块钱啊，大概160左右啊。因为我自己保养没有工时切的啊，就所以说保养一次160，我3000公里保养一次，这个成本相对来说还是比较低的。这个车现在骑了5000公里，目前传动上面我没有觉得有异响或者衰减这些啊。毕竟公里数还是比较低嘛，才5000啊。没有这些这种或者晚工和体化打滑呀，其他这些原因，这些目前都没有遇到过。除了我车被人推倒过一次，然后这个油箱盖的这个盖子这个裂过一次，其他的这个车目前还没有问题。你要说后减震不舒服，那是不舒服啊。然后这个轮胎的话，我现在这个轮胎磨的也感觉比较快啊，这感觉这最上面这花纹都已经是吧，都已经快磨没了。后续我是想着不再用它的原厂胎了，它原厂胎可能下雨天还是稍微滑了一点。后续吧，看吧，等它磨的差不多了，换个 CT2 的。前面这个尺寸不太好找，现在找有个米其林的Road 6，有的这个胎纹的，还有个倍耐力的，那个什么天使是什么来着？天使的什么胎我忘了具体型号了，也有个这个1107017的。原厂胎其实不下雨的话，其实都还好；下雨的话，它极限也还可以，你骑到个70、80也没问题。但是呢，因为我以前我的 PCX 包括佛刹都是前后胎都是米其林的 CT2 啊，就习惯了它那种，因为 CT2 它排水确实比较好啊，给人骑上去就很稳的感觉，就跟吸在地上一样。这个车它这种下雨天给不了我这种感觉，我骑着比较慌。我大概9月多份，这是9月份还是8月份啊？应该是9月份，当时刮那个什么台风嘛，是吧？刮那个台风，从江苏这边刮，当时去了趟那个溧阳1号公路啊，就下雨。那一天来回300公里不到，大概200多公里，整个全程都是在下雨。你也能骑到100多，但骑不到100多，他妈这个车子感觉明显就你遇到紧急情况急刹就搞不定了。正常80以内下雨，这车也没问题啊。下雨80以内，这胎你急刹也不会有什么大事啊。你就2个手直接把刹车捏死啊，没问题的。目前就这些吧，5000公里啊，大概就这样了。现在几点了？7点47，行了，那就说这么多吧，上班去了。